把这个给他们，让他们按照这个方向做个提案。全力模仿香蕉公司，打造全新手表定位。董事长不是最讨厌模仿吗？所以才要给企划三步啊。这样。 你把香蕉公司最新的创意图发给我。啊。好，马帅，咱俩一起看看香蕉公司的广告，找找灵感。好、啊。大家听我说啊，一定要把这次提案做好，给董事长看看咱们的实力。到办公室部署一下、啊。走走走走，来来来。董事长对你们企划三部这次提案的意见已经下来了。 就在这个信封里，大家可以注意，信封还没有被打开过，所以结果我也不知道。董事长对企划三部提案的意见是：成。 非常满意，加油！天哥，所以这个提案是谁做的呀？郑副总都快被感动哭了。不知道啊，反正不是我，人都在这儿，你看看像谁做的？ 所以才要给企划三步啊。 这是我们三部的提案？余部长辛苦了。哪里？鞋带松了。好、哦，谢谢啊。 虽然企划三部看起来不需要我，但是我愿意默默守护他。小吴啊，董事长，来公司有十年了吧？辛苦你了。这次提案真的不错，不愧是企划三部，还是很厉害的。谢谢董事长。原来是无名氏姐妹啊。嗯。老吴。老吴。 干得不错啊！加油啊！来了来了，是我的 BGM 时间了吗？好开心，好温暖，大家终于还是记得我的人。 折腾，去和生活斗争，寻找。